上，知鸟在声声叫着夏天。操场边地球前上，只有那蝴蝶停在上面。黑板上老师的粉笔还在拼命叽叽喳喳写个不停，等待着下课，等待着放学，等待可惜的童年。福利社里面什么都有，就是口袋里没有八毛钱。诸葛四郎和魔鬼党，到底谁抢到那支宝剑？隔壁班里那个男孩怎么还没经过我的窗前？嘴里的任性，手里的漫画，心里初恋的童年。哎呦我的妈！